咳嗽反复老不好，记好简单一招，很多医生自己也在用。你是不是平时一有点小咳嗽，花了不少钱去买药，但咳嗽还是止不住？其实药不在，便宜贵，需要对症治疗。分享一个止咳中药，它就是平贝胶囊。如果你是换季感冒引起来的咽喉肿痛、咳嗽咳痰，或者是秋冬季节嗓子干痒导致的干咳，还有像肺里边有痰导致的咳嗽，咳痰不爽，痰是又黄又黏，以及常见慢性支气管炎，早上咳晚上咳，像这些咳嗽反复老不好，经辩证为痰热壅肺导致的，都可以用它来止咳化痰。它是4大名方的基础上科学配伍而成，里面的葶苈子、川贝母等14味中药材，能够清肺化痰、止咳平喘，还是2010年中国药典中的经典组方。像痰热壅肺导致的感冒咳嗽、干咳、肺里痰多咳嗽、慢性支气管炎咳嗽等各种咳嗽问题都可以用它。我讲明白了吗？